我一次性买了好几种口味，你可以都试一下，看看有没有喜欢的。喜欢的话，以后再给你弄一点。你怎么买这么多呀？别一直盯着我。啊。走。你那个芒果不太好切吧？哦，是。啊，别切了。昨天晚上没有吵到你吧？我姐来的电话。没有，我其实也没听到几句。啊。林玲你听过吗？也是打九球的。我知道他，我4月底在杭州有比赛，有可能就会遇到他做裁判。他曾经也算是叱咤风云过一段时间了，本来按照年龄来说还能再打几年的。这个师姐们跟我说过，说他当时1年内连拿了3次大赛的冠军，就说心愿达成了，然后就宣布退役，当起了裁判，真挺有个性。他身体不太好，也算是退役的原因之一吧。不过像我们当运动员的不都这样吗？谁身上还没点伤啊？为什么忽然说他呀？难道林玲和林逸阳关系非同一般？你哥没跟你说过他吗？我哥跟他熟啊？何止是熟啊，林林追了他好些年呢。啊？你说玲玲是你姐呀？啊，就开玩笑叫的。不过我们感情也跟亲姐弟没什么两样。读书那会儿，无畏的成绩好，可胆小，经常会被小混混堵到校门口。那时候是玲玲一直护着他，所以无畏把她当亲姐姐了。不过，他护着孟小冬才真的是用命吧？他这儿就是16岁那年，为了你哥得罪的人，被小混混留的疤。这些我哥真一个字儿都没说过，我甚至都不知道他们认识。那我哥喜欢他吗？现在的话，不知道。你哥怎么想的？鬼知道呀！像他这么断情绝爱的，成绩不也就那样？今年还一直被江阳压着呢。不是，江阳就是今年才起来，之前也是一直被我哥压着的。是，我们就别为了他们俩的成绩闹心了，这么多年都是压来压去的。你们俩玩吧，我先走了。听我们讲过去的事情，烦不烦？不会啊，要是让你听我小时候的事情，你会觉得烦吗？什么都行，就是没人跟我说。
我得先去洗漱一下，然后才能喝咖啡。早安，姐。早。新煮的一壶，要试一下。嗯。对了，我今天就得搬走，大家都过来了，教练让我去酒店住，跟他们集合。这么快就走啊？不，我哥也真是的，这一刚来就把你绑走。一会儿你收拾完，我送你过去。你不是要回学校吗？先送你。要是没有赶上火车的话，那就改另一班好了。那我现在就去收拾，如果午饭前能收拾完的话，你就先送我到酒店，然后再去火车站，就来得及。去吧。那什么，姐你慢慢收拾啊，然后我不想见到我哥，等他走了我再去看你啊。哎呦，有点饿了，我去吃饭啊，我就不等你们俩了啊。啊，你没洗漱呢，你穿这个。杨哥，他们说是来找你。我们路过，就想找你吃个早午饭。你们聊，你们聊。大家坐吧。哎，给我也弄一杯呗。昨天晚上一宿没睡，我要去补觉了。你们自己招待自己。起床气吧。他们什么时候走啊？我们会先走。我不敢出去，觉得尬。我让他们去洗手间，你出门他们再出来。别，那以后更没法见面了。算了，我硬着头皮出去吧。好了就走。
嗯。备用钥匙，我回学校了，你随意了。我来吧。拜拜。拜，注意安全。林逸阳回个学校，人姑娘拎着箱子在后边跟着，真不愧是从不守规矩、不按常理出牌的我六叔呀！连谈恋爱都一样，快、准、狠。得准备红包了呀，不能给东新城丢脸。多少钱够啊？今年1年的奖金吧，怎么样？没问题啊，好彩头，庆祝我们终于找回兄弟了。反正你奖金比我多了，那你都没问题，那我也没问题啊。哎，等会儿，我查一下网页。